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新闻常常讲到1.2个蒙拉减洗裤，意思是讲做一项代志会当有超过2项以上的效果甲好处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拉第5条，这是伊的本调。咱一般讲是拉，咱就是讲是中文的显。字典解说讲，这是一款双边有壳的这个油啊，咱讲是拉。另外一款背生伫咧壳啊，有双壳的生物，体型比蛤蟆较细，外壳是心形，表面有一颗一颗圆形，肉质青个甜，会当煮汤，嘛会当用豆油、盐、蒜头去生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字。头一个就是咱头前讲到的拉，也就是咱咧讲的显，含这个含是无共款。也毋过伫咧新竹偏全腔，有人讲是粉油，嘛有人讲是国姓油，有人讲公带。另外，有台中偏江腔，有人讲是蛤蟆。所以讲，有的地区是男咧讲无分别。第二个是一句俗谚语，人讲1.2个蒙拉减洗裤，意思就是讲做一件代志有超过2项以上的效果甲好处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事甲做伙。譬如讲，人讲1.2个蒙拉减洗裤。这是形容用过有人伫咧溪啊摸拉，会当卖钱，嘛会当加菜。裤伫水底裤浸淡，亲像是顺线洗裤同款，一举两得。有人讲是1.2个卖布兼掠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拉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